2021年聯合國氣候變遷評估報告指出，極端氣候是造成物種滅絕的速度比正常緊100甚至1000倍。尤其是蜂甲鴨仔攏面臨斷種的威脅。萬不伊這蜂若消失去，食物無法度交混，連帶這糧食就發不出來，會欠食食。為着讓大家會當重視這款情形，有一陣少年家是甲國外蜂旅館的概念引進台灣。因7點半，高視台記者青春咱的網，帶恁做伙來看。什麼是蜂的旅館？這旅館又閣有啥物作用呢？全世界差不多有2-3萬種的蜂，大部分其實攏是孤徛蜂較濟。阮做這個小旅館就古錐，你會當囥佇你的厝內底，你就慢慢發現到，真正有一陣蜂會飛到恁兜來住。獨居蜂人火效率懸，會當互食物夠生炭，食歹也閣會掠殘忍的害蟲，會當甲農民鬥相共。較早的人種蟲啊，攏用手去掠蟲，伊若一隻蜂加甲阮掠5隻、10隻，阮的工就會較輕安尼啦。親像紐西蘭，因就有迄昆蟲學家因嘛咧做這孤徛蜂的研究，因就囥這獨居蜂的旅館，囥佇咧田內底，伊就發現講，伊會當甲這果樹害蟲掠足濟起來。蜂是生態環境重要的指標，保育的工課袂當擱拖。大部分的人攏會想講，孤徛蜂聽起來就甲迄蜜蜂啊、虎頭蜂同款，攏是足恐怖的。所以我想講，若是會使話，我應該是愛從囡仔開始教。那個吃蜘蛛的獨居蜂，然後它那個關門的時候會用壁虎的大便來作為那個關門的材料，然後這就是這個白色的這個東西。囡仔除了會當關心這個議題了後，因會當對家己開始做起，然後再來影響因的家庭，上尾希望會當影響到阮的社區，希望因開始做保育的動作。蜂的數量減少是生態危機真嚴重的警訊，保護環境、減少溫室氣體排放，已經成做人類生存重要的條件，嘛是每一個人攏愛參與的重要議題。記者綜合報道。